宜兰在今天下午接近5点多的时候呢，下起了大雨，马路上出现了积水的情形，而雨势伴随着雷声越来越大。幸好过了40分钟之后，逐渐的雨势趋缓，雨过天晴。的雷声伴随着越来越大的雨势，宜兰9号下午接近5点时降下豪大雨，行人在雨中小跑步，但只撑雨伞很难挡住这么大的雨势。突如其来的大雨让复兴二路开始积水，水深一度淹到民众的小腿肚，只能涉水而行，就算撑了雨伞还是淋了一身湿。行经的汽机车溅起大量水花，水花的高度足足有半个车身高，摩托车经过时，骑士更被地上积水喷了一身湿。货车驶过淹水路段，在后头留下长长的水痕，就像是一条小河。雨水像是用灌的一样，不断从屋檐上流下来，雷声还在响个不停。挡风玻璃上的雨刷刷个不停，雨水不断冲刷，遮住驾驶视线。大雨来得又快又急，幸好下了40分钟后就逐渐趋缓，没有造成灾情。记者李科燕宜兰报道。